无论何时何地，我们都要诚实地面对内心的矛盾和污点，不要欺骗自己。淡定和镇静不仅是佛门修炼的一门心法，而且也为世人所追求。但要做到淡定，不能只流于形式，应追求一种内心真正的镇静。有一年的年景特别不好，有良知的人都在想方设法筹集资金救济穷苦之人，佛教界的人士也想做些善事，以感谢平日里乡亲们的相助，于是请了戏班，希望募捐一些钱。演出当日，他们还请了附近寺院里的僧人。在这些僧众中，有一个学僧刚入道没有多久，他觉得僧人是不该看这些东西的，本不想去，但是住持要求所有人都得出席，他只能勉强跟着去了。在节目表演时，他紧闭着眼睛正襟危坐，似乎周围的一切都根本不存在。表演中途，佛教界的代表出来招呼观众募捐，这位学僧站出来反对说，我进来后就一直闭着眼睛，根本不知道在演些什么，所以没有必要捐助。代表一听乐呵呵地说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你应该比别人多捐一倍才行。学僧不解地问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代表解释说，别以为你不看不闻就无事了，主要的是心动没有。你没有看表演，但是听到人们的嬉笑，你一定会猜测，所以你在心里看了想了，能够骗人的不只是眼睛耳朵嘴巴，还有心。而且眼睛嘴巴耳朵只能骗你一时，但是心却会骗你一辈子。所以无论何时，我们都要诚实地面对自己内心的矛盾和污点，不欺骗自己。无论何时何地，内心的镇静才是真正的淡定。一件事情是否流于形式，只有自己的心知道。相遇的真谛在于相互照亮，否则独自品茗亦显风情万种，独自沐风亦感心旷神怡。缘分原本就稀薄如烟，能共行一段路已感激不尽。世间万物变化无常，无人能永伴左右，只要同行之时充满欢笑，便是最美好的邂逅。至于如何分离，并不关键。在人生的旅途中，我们会遇到无数过客，有些人仅是擦肩而过，有些人则深入我们的生活，点亮我们的世界，带来欢乐与喜悦。在茫茫人海中，能相遇便是缘分，有缘千里能相会，无缘对面难相逢。或许因有缘，才有今生的相遇。百年修得同船渡，千年修得共枕眠。许多时候，许多事情在某一刻相遇相知，甚至是相爱，必定是积累了足够的缘分，才有今生的停留。缘分这东西，看似虚无缥缈，无法触及，却又感觉它存在于万物之中。人生不必刻意追求缘分，有缘自会相遇，无缘对面难相逢。生命的意义就像一趟单程列车，生命的延续即是成长。若能相互照亮，已属幸运，何必强求永恒？无论你遇见谁，他都是你生命中该出现的人，非偶然，他定会教你一些东西。人与人的相遇，无论遇见谁，都是一场美丽的邂逅，都是千年等来的缘分，都应心怀感激。每个人的相遇，都会教你一些东西。爱你的人让你在冷漠的世界中更加热爱生活，恨你的人让你明白并非人人都喜欢你。
让你学会反思和成长。每个人的出现都会照亮我们的生活，促使生命成长，心灵得到修炼和提升。我们应感恩生命中出现的每个人，因为他们成就了今天的我们。至于人与人相处的时间长短，一切皆有定数，有的仅是短暂相遇，随后各奔前程，有的陪伴了一程又一程，有的离开后又回来，依旧在身边。佛说，若无相欠，怎会相见？或许每个人今生来还前世的债务，今生缘分已尽，注定要离开。缘分本就由因缘而定，没有天长地久，只是在生命的某个时刻照亮了彼此，之后各自踏上不同的征程，注定有分离的一天。人生不必为离别过度悲伤，只要曾共享美好时光，已是无价之宝。珍惜每次相遇，因为谁也不知道哪天可能是最后一次相见。能尽情爱时便用力去爱，能畅谈时便通宵达旦，互诉心声。世间一切皆为虚空，没有一样东西真正属于你。唯一属于你的是活着的每一个瞬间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都是过客，从出生到离去，我们只能带走一颗平凡的心和沧海一粟的回忆。因此，不要执着于物质的拥有与失去，那些虚妄的荣华富贵终究都是一场空欢喜。真正属于我们的是生命中的每一个瞬间，活在当下，品味人生的点滴，才能真正体会生命的美好。每一天每一刻都是我们生命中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当我们把目光聚焦在此时此刻，感悟每一个瞬间的真实与美好，生活才会变得充实而有意义。不要为了未来的虚幻而忧虑，也不要为了过去的烦恼而埋怨。唯有珍惜现在，我们才能活出真正的自我。人生如一场华美的舞台，我们演绎着自己的角色，在这漫长的戏剧中，有人扮演主角，有人担当配角，有人掌控着幕后，终究我们都会迎来大幕的落下，结束这场表演。在此之前，我们能做的就是竭尽全力活出每一个瞬间，将人生演绎得精彩纷呈。珍惜生命的每一个瞬间，意味着懂得感恩，感恩生命赐予我们的一切，感恩遇到的每一个人，感恩生活的点滴滋润。生命的路途上或许有坎坷与风雨，但正是这些经历磨练了我们的意志，让我们变得更加坚强。每一个瞬间都值得感激，因为它们是我们成长的见证。活在当下，让生命充满无限可能，不要被过去的遗憾所困扰，也不要为未来的未知而忧虑。只有把握当下，把每一个瞬间都过得充实而有意义，才能让生命焕发出绚丽的色彩。活着就是一种奇妙的体验，珍惜每一个瞬间，我们才能活出精彩的自我。曾经有一位上香客来找我开解他的烦恼，他非常喜欢一个人独处，不想与他人建立过于亲密的关系，但他的朋友总是劝告他应该与他人相处和交流。我告诉他，独处是为了不陪他人演戏，不争是为了放过自己的内心，远离是对伤害最大的鄙视。人与人之间最好的关系是没有关系，不远不近的关系适合所有情感，因为与任何人走得太近，都可能是一场灾难。在这个喧嚣的世界里，
我们常常被要求要忙碌，要紧张，似乎只有拼命努力才能取得成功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是否忽略了独处的价值？独自待上一段时间，可以让我们远离外界的干扰，聆听内心的声音，重新认识自己。只有独处，我们才能真正做到不为别人而活，不被他人的评判左右，只为自己的内心而活。不争则是一种智慧的选择，争执往往带来的是纷争和疲惫，不仅消耗了我们的精力，也伤害了我们的心灵。与其与他人争斗不休，不如放过自己的内心，让自己的心灵得到安宁。不争不代表软弱，恰恰相反，它需要我们拥有足够的智慧去辨别何时该放手，何时该安抚内心，何时该追求更高的目标。远离是对伤害最大的鄙视。我们常常被人和事所伤害，随之而来的是对他人的怨恨和自己内心的愤慨。然而远离也是一种解脱，是对伤害最有力的反击。当我们远离那些给予我们伤害的人或环境时，我们就给了自己重新开始的机会，让自己的心灵得到治愈和净化。人与人之间最好的关系是没有关系。这句话或许有些让人感到矛盾和难以理解，但仔细思考便能领悟其深意。对于人际关系，适度的距离是必不可少的。如果与任何人走得太近，我们很容易陷入争吵和冲突之中，而保持适度的距离，则可以使我们与他人保持良好的平衡。不远不近的关系像一条纽带，让我们与周围的人保持良好的互动，但又不至于太过依赖或过于牵绊。在这个社会中，我们需要学会独处，远离那些伤害我们的人和事，同时又要保持与他人的适度距离。只有这样，我们才能在纷乱的世界中寻找到心灵的宁静和平衡。在这个喧嚣的城市里，我们常常为了生活而忙碌，为了追求而奔波，却忘记了自己内心最真实的声音。独处是给内心一个喘息的空间，让我们远离纷扰，感受自己最真实的想法和情感。只有独处，我们才能找回自我，找到内心的平静与自在。不争是对自己的一种宽容。生活中，我们往往会遇到很多挫折和困难，与他人的竞争和争斗也时常发生。然而，我们是否意识到，有些事情并不值得我们去争取和追求？放下执着，不争不抢，放过自己的内心，让生活变得更加轻松和自在。远离则是对伤害最大的鄙视。我们常常被他人的言语和行为伤害，心中充满了怨恨和愤慨。然而恰恰是这种怨恨和愤慨，让我们越陷越深。远离那些给予伤害的人和环境，让自己摆脱苦恼，让自己心灵得到解脱和安抚。人与人之间最好的关系是没有关系，这或许听起来有些讽刺，但仔细思考却不难理解。与任何人走得太近，往往容易陷入争斗和纷争。保持适度的距离，让我们与他人能够保持良好的互动，又不至于过于依赖或过于牵绊。所以，学会独处，学会不争，学会远离，学会适度的关系，才能让我们的情感得到疏解和舒展。在喧嚣的世界中，寻找内心的宁静和自在，并与他人保持良好的关系，才能让我们的心灵得到真正的满足和和谐。让我们从现在开始，用心去感受生活，
用心去与人交往，以更加平和和宽容的心态面对这个世界，让自己的心灵得到最大的满足和舒展，平淡而绝对的清净，这才是人生的本来面目。我曾告诫众生，修养心性，必须耐心忍受烦恼和苦难，忍受惊吓和恐惧，才能达到纯熟，减少欲望，故能心静。有主见则能保持内心的空虚，不为外物所动摇，称为静，不为外物所充实，称为虚。应当保持静默，从容，严谨，简约，静守本心，则心定，收敛抑制情绪，则气平。心气平和源自内心，但修身与修心同样重要。有一位名叫元池的学僧，在无德禅师的指导下修行多年，他学习非常勤奋，但始终未能领悟禅法的真谛。有一天晚课结束后，元池特意向无德禅师请教，大师，弟子我已经剃度出家多年，但对于一切仍然感到迷茫无知，空受信徒的供养，请大师发慈悲之心，告诉弟子，除了日常的修行和劳作之外，还有哪些是必修的课程？无德禅师回答道，你最好看好你的两只鹫、两只鹿、两只鹰，约束好你口中的一条虫，并且时刻与一只熊斗争。除此之外，还要照顾好一个病人。如果你能做到这一切，并且尽职尽责，相信这将对你的修行大有帮助。元池迷惑地说，大师，弟子我来此参学，并没有带什么鹫、鹿、鹰之类的动物，那我要如何去看管呢？再说，我想了解的是与参学有关的东西，这些动物与此有何关系呢？无德禅师笑了笑解释道，我所说的两只鹫，指的是你的双眼，要你好好看管，即是要你做到非礼勿视。两只鹿是指你的双脚，你要控制好，做到非礼勿行，不让它走上罪恶之路。两只鹰是你的双手，要让它履行责任，非礼勿动。一条虫是你的舌头，约束它做到非礼勿言。那只熊是你的心，你要克制它的自私，非礼勿想。而病人则是指你的身体，希望你不要让它陷入罪恶。听了无德禅师的教诲后，元池默默点头，似乎有所领悟，修身与修心同等重要。人只有不断地认识自己，不断地重新审视自己，克制自己的弱点，不断修正自己的言行，让自己不断完善，才能使内心不断净化和清洁，才能获得社会的认可和尊重。如果人不能忍受烦恼和苦难，就会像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一样，自食其果。有时候，人的意志过于脆弱，在某种诱惑下，人们容易产生各种各样的幻想，这些幻想使他们失去了求真务实的本性，片面地追求利益和虚荣。当突然醒悟时，发现一切原来只是个破碎的梦。与其如此，倒不如坚定意志，从一开始就不给自己幻想的机会，与真实相伴而行，心里总是踏实很多。我劝诫那些追逐利益的世人，何不趁早放下那些虚幻的梦想和尘世的纷扰，勤修戒定慧。因为在这个世间，一生中能够觉悟是极为难得的，觉悟越早越好，功力才能扎实。自己如果没有真实的功夫，很难真正体会到开示的深意。古时候，
修行人中有在二三十岁时就大彻大悟的，这是因为觉悟的早，能够及早放下。如果我们闻法太晚，放下就会更晚，那时恐怕就很难有所成就了。身心世界都是幻梦尘劳，只有把一切虚幻不实的东西都放下，在戒定慧上下一番功夫，时时刻刻精勤不懈，才有办法真正达到开悟。人只有把虚幻的东西放在心外，才不会计较形式上的轻重大小，也只有这样，人们才能拥有真实的自己。唐朝宣宗皇帝李忱在未即位之前，为了避难而隐居在佛寺中，担任那里言观禅师的书记。他非常欣赏佛教中不立文字、不着形象、不假外求的思想。当时他隐居的寺庙住持是黄檗禅师。有一天，李忱看到黄檗禅师对佛像顶礼膜拜，于是走上前去问：“住持，你一直教导我们不着佛求、不着法求、不着僧求，为什么你却在这里虔诚地礼拜佛像呢？”黄檗禅师生气地说：“不着佛求、不着法求、不着僧求，应该要如是求，你懂什么啊？”李忱听了很不服气，嘲笑着说：“既然如此，那么禅师以前说的话都是装模作样了。”黄檗禅师听了大为恼火，狠狠地打了李忱一个耳光。李忱被禅师的突然施暴吓坏了，愣在一旁，过了几秒钟才不高兴地说：“亏你还是个信佛之人，怎么能这么粗暴呢？”黄檗禅师走上前去，又狠狠地打了他一个耳光，说：“这里是什么地方？你竟然敢对我说粗说细？”李忱不甘示弱地辩解道：“既然你能拜佛、拜法、拜僧，我为什么就不能说粗说细呢？”黄檗禅师笑着说：“你说得很对，我可以拜佛、拜法、拜僧，你也可以说粗说细，不着佛求、不着法求、不着僧求，这是无心禅。不管是有心的还是无心的，都是真心的，所以既不能与一般人为伍，参与不良行为，也不应刻意标新立异，不拘泥于形式，因为形式只是外在的东西，并不重要。只要一个人能拥有坚定的意志，保持真实的自己，形式的存在就是虚幻的，心态决定人的行为。如果一个人想要拥有超然的定力，就必须培养超然的心态。良好的心态本身就是一种定力，它源自内心的超然与宁静。在回答善友们如何看待妄想这一情绪时，我引用了莲池大师的一句话：“畏寒食欲下，苦热复思冬，妄想能消灭，安身处处同。草食胜空腹，茅堂过路居，人生解知足，烦恼一时除。”这句话反映了世人的心态，在天冷时渴望夏天，而在天热时又怀念冬天，总感觉没有舒适的时候。如果能够去除妄想，心就会安定，心安则烦恼消失，无烦恼的人生才是充实而有意义的。佛家修行，修的就是这份内心的平和与宁静。大智禅师在外参学20年归来后，向佛光禅师述说了自己在外参学的经历。他最后关切地问：“师父，20年过去了，您一个人还好吗？”佛光禅师回答：“很好，我每天忙着讲学、说法、著作、抄经，生活得很惬意，也很快乐。”大智禅师关心地说：“师父，您也别太操劳了，应该注意休息。”佛光禅师对大智禅师说：“你早点休息吧，
有话我们以后慢慢说。第二天清晨，大智禅师在睡梦中隐约听到禅房里传出师父诵经的沐浴声。佛光禅师接待了前来礼佛的信徒，为他们讲解佛法。晚上他开始准备教育僧众的教材。大智禅师难得看到佛光禅师有空闲时间，急忙跑过去问：师父，这20年来您每天都忙忙碌碌的，可怎么一点也不显老啊？佛光禅师笑着说：我忙得没有时间去考虑自己的年龄，人活的就是个心态。有的人年纪轻轻，但心力衰退，心早已经老了；有的人虽然年事已高，但心力旺盛，精神饱满，老当益壮。心老人必老，心同人必年轻，所以要以年轻快乐的心态对待生活、工作，以及周围的一切，好好的生活。争取多做一些有意义、有价值的事。水绕山而行，遇海而入，遇到分水岭时，它会自然地分流开来；当遇到汇合口时，又会汇聚在一起。它的不固执和筋骨的柔顺，使得它能够川流不息，永远充满生机和活力。在讲解随缘而变的生活哲学时，我非常赞同佛眼禅师对随缘的解释。他说：抱缘虚幻，不可强为，浮世几何，随家风简，苦乐逆顺，道在其中，动静寒温，自愧自悔。我向大众解释道，这里的抱指的是我们的身体缘，则是指这一生我们所遭遇的环境。我们这一生的境遇其实都是虚幻不实的，觉悟的人，他们的生活随缘而自在；不觉悟的人则执着于自己的心意，为所欲为，这就是造业。这个虚幻的世间是无常的，人的生命也是短暂的。祖师们告诫我们，要随家庭的风俭来安分度日，无论苦乐顺逆，都是30因果的体现。觉悟之人心中对此非常清楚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保持内心的清净和不动摇，是佛弟子大迦叶尊者修苦行的表现。他心地清净，智慧圆满。善财童子虽然生于富贵家庭，但他的内心同样如如不动，不被外界环境所影响。这就是所谓的道在其中，道就是觉悟的心。在生活中，面对环境和变化，如果不能保持觉悟，就应该忏悔并努力悔过。一切随时随性随悲喜，才是心性通达的最高境界。寺院的地面上长满了枯黄的小草，小和尚觉得很难看，建议重新种草。师父回答道：不急随时，终于到了播种的季节。老和尚和小和尚开始忙碌着种草，突然小和尚惊恐地发现很多种子被风吹走了，而老和尚却笑着说：没关系，吹走的大部分都是空的，就算是撒在泥土中也不会发芽。这就是随性。接着几只小鸟飞过来啄食草粒，小和尚急得直跺脚，而老和尚依然笑呵呵地说：没关系的，草粒多着呢，吃不完的。这就是随遇。半夜时分，一场暴雨倾泻而下。第二天一早，小和尚惊叫道：师父，这下全完了，草籽基本上都被大雨冲走了。老和尚走过来缓缓地说道：冲到哪儿就在哪发芽，这就是随缘。一个星期之后，原本光秃秃的地面上长出了许多青翠的草苗，
甚至一些原来没播种的角落也泛出了点点绿意。小和尚高兴地拍手欢呼，师父看到后说，随喜，在人际交往和生活中，我们不应刻意去强求或改变他人他物。正所谓遇事强求徒伤感情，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应该消极的当一天和尚撞一天钟，而是要顺应自然，保持一种平和的心态，不抱怨，不急躁，不强求，不悲观，不慌乱，不忘形，这是一种大觉悟。只有当我们的心性旷达，才能以柔克刚，以智胜勇，从而使人生之路更加顺畅圆满。